好，今天我们来看一下这个，就我们这个切割这个上面这个Metalink B，对吧？我们刚好这个切割机可以把这个抬高，这个叫挡板可以抬起来的。那我们今天刚好可以切一下这个东西。好，我们把这个抬好，然后把它固定起来。好，把它固定起来先。然后我们可以，这边是调左右的，这个刀片的左右，这个调上下。好，这个是大家用过我们的支架机就知道了，这个调左右，那我们刚好调一下，哎，差不多，调左右，切这个，切这个侧边啊，很多人侧边不是弄不好吗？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刚好用一下这个，刚好用一下这个，好。好，可以切了。刚好可以切一下这个边。这转速不可以调的吧？对，我们转速都可以调。好，这个可以看到这一条边全部都切没了啊。好，我们再切另外一边，也是一样的啊。先切两边啊，我这几个全部切两边，先把两边先切了。这个切起来也很快啊，切也很快。两个啊，第三个，同样的理啊，道理都是一样的。那我排线放好了，这个很准啊，像我们切这个是很准很准的。
两面都切完了，我先把暂停一下。好，这个可以调低了啊，还放平，你再拧紧。这个可以收回去了，你看收回去。然后我们切上下两边啊，可以这个挡板要起来，你看挡板可以藏进去，可以伸缩出来。那我们开始切这个挡板。切挡板呢，刚好我们这个你可以把这个电机调下面来，你把这个电机调下面来，啊，很方便啊。就我们用我这个，不管是切斜边啊，还是切上下啊，都是很方便的一个时候。好，我们调一下这个刀片，稍微调一下。好，刀都差不多。OK 啊。很方便啊，对我们是很方便的一个。三个简单切一下，大家可以看得到，然后待会我们可以放到冰箱里给大家冻 ，OK 吧？然后我们放这里，先暂停一下。好，我们刚好刚刚切的，这边上也切的，用我们那个斜边切割机切的，放这冻。好，我们等一会儿，大概两分钟左右，我们先暂停一下啊。好，我们大概三分钟了，我看一下前面。好，已经开的差不多了，然后我们再整体动一下，手轻轻按一下前面。全开看什么样的效果。好，它慢慢再开了啊。好，那应该也差不多了啊。那我们拿起来看一下。好，它这个盖板差不多都开了，你可以看得到啊。
盖板差不多都开了，我要能挑的挑掉。好，叶茎也差不多了啊、哦，叶茎我们看到也差不多都开了，那我们刚好来帮我划一下，也比较简单啊、哦。好，我们很多时候别忘记了这边一个排线连住了、哦，那这样就是一个非常完整的啊、哦，非常完整的一个 Mate 20P。然后我们主要是把玻璃呢斜边，就是相当于四个边，我们四条边啊、哦。四条边全部都切过，前面两边呢用切割片，侧边呢用我们那个斜边的，它可以变形的嘛，斜边给把它切掉，这样就很好做了一个 Mate 20哦，就很简单。好，我们暂停一下，待会再来啊，我们再来。好，我们再来啊，那一屏幕放一边，待会回温啊，回温统一测，再来啊，这是刚刚动下来了啊，再来。好，我丢里面，大概两三分钟，我们再等一下啊，你待会再看一下。暂停一下，好，我们大概两分钟钟，我们看一下啊。好，前面看的差不多啊，我们手别按一下。好，慢慢再往后开啊。慢慢往后开啊，好，我们拿起来看一下，哎，这里开的差不多，好，我们轻轻挑一下，名片带一下，先把这个盖板去掉，底是一样的哦，轻这样刀片挑一下。还蛮硬的，OK， 这边也是一样啊、哦。宽胶还是蛮硬的、哦。我们再看看名片，取一下眼镜，就比较轻松了、哦，相对来说是比较轻松的。我们再看看这边，它剩下的只有两边有宽胶，这划不动，我们再动一会儿。刚刚回温了、哦，我再动一会儿。割过后啊，我们这个玻璃啊就很好取，而且也很轻松。它两边的这种防水胶、硬胶啊都被打开、割开了，就像一个单片一样的在里面动，这个盖板就很容易开。好，我们来取出来。这种有个碎玻璃在这挡着啊，我们要给它先挑了。哎，碎玻璃，这边也是一样的，好，划一下，对，就比较轻松。来，我们同样的看一下啊、哦，这边把这个美莱线啊给它拉一下啊、哦。哎，那这样又是一个很完整的，看到没有？很完整的一个，很完整的一个学金。那我们先回温，再来一个啊、哦，我们先回温，暂停一下。好，我们这又一个继续啊，我们继续刮干净，继续啊。好，我们来等个两分钟啊，我先暂停一下。好，我们这个时间也差不多了，这第三个的话我们时间也差不多，然后我们再整理动一下，看一下这个效果。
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冰箱温度啊，你看一下，好像做了几个，还是在一九零以上。其实现在第八代的冰箱温度控制特别好，好，你可以都可以听到声音哦，大家都可以听到声音，然后我们拿起来再看一眼 ，OK， 这可以看到这个玻璃哦，都已经都起来了。好，我把那个泥片啊，再挑的挑一挑，这尾部的这个还是非常硬哦，这个宽胶是比较硬的，刚好在尾部。看一下啊，尾部这个防水胶质还是比较硬的。好，我们前面还有没开的吗？前面我们把它玻璃给挑掉。可以看得到，像前面这个是非常碎的，非常碎的，可以看得到。大家可以随便看，可以看得到啊。然后我们再，因为刚刚也回了不少温，我们再冻一会儿，再取液晶，再回个温，再把它冻一会儿取液晶。所以我们把几个边弄过后呢，哦，它就已经下来了，可以看到啊，再冻一会儿，这也是咱们说的 UD 版的啊，看这都 OK 的啊，整体就下来了，也比较轻松啊。好，哦，这个回温啊，第三个。也是 OK 的，把它划一下，随便点啊，有，随便点，随便点啊 ，OK 啊 ，OC 在上面啊，比较黏，完美啊，完美的，完美品 ，OK， 就是我们要仔细看一下我们今天这个讲到的这个，我们三个都，哎呀，我们今天主要讲的这三个什么呢？主要是这个机子，我们可以简单给大家还是要介绍一下。我们切直面的时候，比如说切前面两个，不是切斜边的时候，切前面两个时候要把它抬起来。可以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侧面，它可以伸进去，它可以伸出来，可以缩进去，对吧？这是一个小机关在这里面，然后我们就抵住它，然后就可以切前后，切前后了。我要切这个侧边怎么办呢？那我们把这个小前面这一块给缩进去，然后我们把这个。这个电机啊，这块也是个纽扣给它扣移到上面去，然后我们这个呢可以翻转，对吧？然后把这个底下这个挡板可以伸出来了，来底下可以看到这个挡板可以缩进去，也可以伸出来，前面这个也是一样。那我们把斜边往这一靠，把电机调到合适的位置，对吧？电机调到合适位置，那侧边就可以切了。这样我们把侧边就相当于这一个屏的四边全部都切了一遍。那切了一遍呢，整体呢就是说没有这种防水胶这种硬胶粘住了，那我们这样的话剩下的就相当于只是一个单液晶去冻盖板一样的，所以说就变得比较容易了。所以说呢，我们这个新出来这一款的，不管这个是 Mate20 啊还是 P30P 啊，对吧，这些曲面的这种华为这种国产的这些都可以做啊，因为这种防水胶带硬胶是大家比较头疼的一个问题，对吧？人家很多人刀片去划这个效果也不是特别好，那用这个去切就是几乎能解决这些问题，对吧？所以做出来还是比较完美的，比较轻松的。